孙二狗，去死吧！小子！小子，下辈子再学吧。哼哼。山海，你也有今天的！哈哈哈哈！山海，山海，山海，你没事吧？山海，你醒醒啊！山海，山海，你一定要坚持啊！他们在后边打鬼子呢，一会儿就来了。山海，你一定要坚持。他们跟日本人打呢，马上就来了。跟上走，你一定要坚持，山海，咱得出城。周洋，周洋，快走！叶晨，叶晨，叶晨，快走！走，走，走，走！哥，你忍着，慢点就行了。周洋，来，快走！有钱了，他把鬼子引开了，走吧。朝田君、彼らはシカトから上海を助けた。最近看呢，孙二狗のメシアが工事を経てる。孙二狗、孫二狗はどこだ？孫二狗は今行方不明になってます。報告します。鹿田は準備しました。別に回りで探そう。おい、行くぞ。上海猫，西路对他。おい！
上海が誰かにつくだ。swarかもしれない。チカートだ。才子啊，你都看见姚半仙了，为什么不把他拉出来啊？他就是不肯走，说是舍不得他的药材和他的药书。那九泉就真没法救了。要不是他拼死把鬼子引开，咱们救不了山海。他死得很英勇。九泉真是个壮士啊！山海有这样的兄弟，他这辈子也算值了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善海醒了以后，知道他2个小弟都没了，再加上他干妈老当家的，他不疯才怪呢。是啊。设了路障，大路被堵死了。哎，那些是新调来的伪军，估计是从临县来的自卫团。科长，这么说咱们回去的路走不通了。对，那条小路上也有埋伏。干脆打吧，给郑成兄弟报仇。不行，一开枪，俺们就被包围了。实在不行，咱们往回走。往回走那是魏家矿，那更是鬼门关呐。先让敌人搜山，等鬼子搜完，俺们想回到魏家矿，躲进未来山的大院。看看合适。魏家大院易守难攻，把咱们都装下，绰绰有余。先让敌人搜山，等他们安静下来，俺们就撤进魏家矿。徐队长，徐队长，你快去看看吧，山海不行了。在这儿守着。没事吧？どうする？いいえ。我々はウェイハーシーの仲間を捕らえるため白銃を探すつもりです。地下道を掘ったのは奴らです。奴らが全員でやったのです。まだヤオバイシェンを上海の牢獄に閉じ込めています。奴とソン・アルコーは必ず知っています。奴らは重大な容疑者です。将軍、彼らが上海と一緒にいたいないです。看开下山印，再看马肉。はい。
看够了演戏，咱们也来演演戏。带着于世如走，去哪儿？去周家大少爷摔死的那个山崖。去那个山崖干什么？周家少爷摔死了，周家小妹儿被上海给抢走了。我觉得这事儿蹊跷，那个山崖肯定有鬼。于世如这个人呐，人品不好，不厚道，可还不能跟他来硬的。五马分尸了，他也不会把图纸交出来的。哎呀，这个老不死的，你这几天都在琢磨什么呢？快说呀！他也不会傻乎乎的把图纸藏在身上吧？咱们得让他露出破绽，自己去找图。哦，放长线，钓大鱼。哎，老婆子，你终于开窍了。这样，哎，对，去把于世如叫进来。哎，我跟他说几句话。找机会赶紧下手，一得手我们就去把图纸销毁。图纸跟你没有关系，你冒险来给我送消息，我领你的情。你放心，我肯定会想办法救你出去。从此我们两清，各走各的路。于世如，我爹叫你过来。姐，你找我啊？于世如，三姨太怎么样了？三姨太已经安抚住了，而且她答应帮我们了。姐，您的民族气节真是让我佩服。其实啊，俺是信不过日本人，俺身上也没有日本人想要的东西，他们就是想把俺先招安了，早晚有一天还是会灭了海龙寨的。你看，俺要把他们的探子给杀了，这地方也不安生了。咱们现在就出发，去找上海和金矿。不唐突吧？不唐突，七爷，正好想到一起去了。你想啊，上海手里有金矿图纸，他肯定马上就会去找金矿。日本人呢，也在大肆寻找金矿。我们现在不动手，肯定就被别人捷足先登。所以我们想到一起去了。现在出发，事不宜迟。好。北家大院门口只有2个放哨的，是宋二狗的人。带几个兄弟把他们解决掉，不要开枪。明白了，你们几个跟我来。
走。队长，把孙二狗的家人都集中起来。是。你们几个跟我来。山海哥，到家了，这回安全了。魏和兴，凡是愿意跟你走的，全都出来了。你就踏踏实实的睡，啥也别想啊。队长，院里只有几个留守的，没有其他人了。宋二狗的家人根本不在这儿。好，这里不宜久留，只能暂时调整。山海的伤很重，得好好养养。可是时间不等人。嗨，他的伤俺看了，动了大刑的人连气儿都没了，俺担心他都过了不了今天晚上。乌鸦嘴。请老当家的恩准，传位给大师兄山海。请老当家的恩准传位上海。山海，你醒醒啊，山海！你倒是说句话呀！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大家都怎么救你的？兄弟们都是冒着生命危险去救出你来的。你现在争口气，你给俺说句话呀！大伙儿都等着呢。你的任务你都忘了。你要做的事儿你都忘了，你还要带着大伙儿去找金矿呢，你忘了吗？你忘了你要找金矿了吗？山海，你醒醒啊！俺相信，要是俺爹在天有灵，知道你是这样的一个汉子，行侠仗义，去跟日本人拼命，他也会放心的，放心让你去找金矿，让你把金矿保护起来。你倒是说句话呀，山海！你说句话呀！南无大慈大悲观自在菩萨，请您老人家保佑单大侠，愿他平安的醒来。宋叔，秦队长，求求你们了，救救山海吧！俺们现在没有郎中，也没有人会治病，现在全靠山海自己用身体把这关熬过来。那俺出去找郎中？不行，会暴露目标。还算是对老当家的不敬了。翻了他的柜子，找到一盒人参，给山海哥炖炖，希望他能还阳。俺这就去炖。好，甚好。俺这个人参很有讲究，如何炖，本县知道。本县。那俺也去给你看看。行。
去那边看看，其他的跟我走。快点，四处看看，能拿走的都给我拿走。把这本都拿走。快点，快了！快！峰哥。山海，你好点了吗？你还是不跟俺说话。你知道吗？你以前活蹦乱跳的时候，俺一直都觉得，谁死你都不会死。老有9条命，你有900条命呢。你跟俺说说话呀！俺知道你跟俺闹着玩呢，你跟俺说说话呀！你是个大骗子，臭响马！你横行霸道，你说话不算数。你答应认俺当妹妹。只要俺活着，你就照顾俺。可是现在，你连话都不跟俺说了，你骗俺。哥，俺拿你当亲哥了，你就睁开眼睛看看俺吧。跟俺说说话吧，哥。哥。这次死了这么多人，连郑成兄弟也没。你知道吗？郑成兄弟是队长当红军的时候就带在身边的铁胳膊。俺知道，俺们对不起你。你说，上海要是这么死了，俺们冤不冤？俺们不冤。俺们从渭河星救出那么多的伙计，俺们抗日的队伍壮大了，俺们冤什么？这些牺牲的兄弟都不冤。周小姐，上海怎么样了？还那个样。小太子把人参汤也给他灌下去了，可他还是一点反应都没有。秦队长，俺们有件事骗了你。骗了？
其实单海身上根本没有图纸，已经交给于世如了。这么说，3份图纸都在于世如手上。但秦队长，俺们不是诚心要骗你的，是除了你们，没有人再救单海了。俺知道你会怪俺们，俺不怪你们。俺们救单海，不完全是为了懂。单海也是抗日英雄，俺们敬重他。三姨太，从此别过了。兄弟们，这回俺们在宁海州跟小鬼子干了一仗，从此以后，各位兄弟就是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，跟小鬼子干了。可这小鬼子不会放过咱们。咱们来这儿只能是暂避一下，小鬼子迟早会找到这儿的。俺想听听，各位兄弟以后有啥打算？秦大哥，这帮兄弟既然出来了，就都没打算回头。俺们现在只有一个目的，杀鬼子，给老当家的报仇。不过现在单海哥没醒，这帮兄弟有点没有主心骨了。既然是这样，俺提个议，如果各位兄弟不嫌弃，加入俺们八路军咋样？这个俺们做不了主。现在单海是大当家的，俺们得问他。咱去看看。兄弟，单海还没有恢复，不要打扰他。那俺就在门口等他。哎呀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。秦队长，你也看到了，这就是帮会，一盘散沙。单海哥，宋二国已经给灭了，你现在是魏革清的掌门人，你得快点醒过来，带着这帮兄弟大干一场。你可是俺们的主心骨。本县为官多年，从未为这么一个响马如此待遇。行动开始没有把姚半仙救出来，这是俺们最大的错误。最疼俺的爹走了，俺就去青岛找俺哥。后来俺哥也没了，单海就认俺当了妹妹。单海现在也不要俺了，俺该怎么办呀？俺该怎么办？单海哥，哥，单海哥，周倩啊，
涵想案。对，他一醒过来就问俺酒钱在哪儿呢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单大侠醒了，要是知道酒钱不在了，那不等于要他的命吗？要不这样，咱们找个人假装酒钱，在门口应他一声不就行了吗？不行，不行。对8两酒钱的生意早已敏感，一出声就能知道谁是8两，谁是酒钱。这个主意不好，不好，只能骗他，说8两酒钱给他买药去了。哎，这个主意好啊！唉，也只能如此了，拖一时是一时啊。于世如啊，于世如，你这个人可不怎么厚道吧？啊，你以为你使了点小计，就把俺们海龙寨都灭了？别怪我没警告你，你要是敢来硬的，我现在就把图纸毁了。于世如，你不是说留着三姨太有用吗？俺今天就用用她。长气！放了三姨太，图纸的事跟他没有关系。俺为了这张图纸，已经忍了很久了，把整个山寨都搭进去了。你说，到现在，俺还能收手吗？俺数到3，你要不把图纸交出来，俺就毙了他。1、2。于世如，你说过你会救我的，你不能说话不算数。救我！3，等等，图纸给你。陈老七，不讲信用。俺已经数到3了，这也是给俺的儿子报仇。来，把他带走。带走。走。第2軍の探査隊だ。前回のは全員上海に殺された。太子，上海に逃げた。どういうことは金庫は本当にあるんだ。公金か証拠出た。今までお前とは金庫の話はしたくなかった。だが今はお前と同じだ。必ず金庫を探してやる。軍人の栄誉のためだ。私の家族で軍人は私だけだ。私ができなければ家族の恥だ。
将軍様、専門書きました。どうぞ。いやー、ようこそいらっしゃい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どうもよろしく。俺たちは図面を探しながらみんなに金庫の探すことは頼む。あなたたちは金庫を見つけると俺が絶対信じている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さあどうぞ。爹，你眼睛可真毒啊！哎呀，可惜了那一锅肉了。你瞪着俺干啥呀？那个三姨太，俺已经给你安葬好了。知道为什么不把你大卸八块吗？因为俺还想要金矿。这个图上画的，这是啥意思啊？我告诉你，他不是什么那个三姨太。他是我们国民党行动队的队员。这个图上，周大马的图是3份，这只是其中1份。只有3份拼在一起，才能读出金矿的秘密。于世茹，只要你把那2份图纸交出来，俺就饶你不死；要不然，俺就叫弟兄们把你卸了，炖汤喝。那就请七爷给我松绑，世茹可以带你去找其他的2份图纸。爹，他又骗俺们。七爷，去还有1份图纸在俺的手上呢嘛，他不会骗俺们，对吧，于世茹？只要你交出那2份图纸，你还是俺的座上宾。